106年度社区小旗舰计划家暴防治宣导活动日前在埔里镇大城活动中心举办，希望透过家暴防治的宣导，减少家庭暴力的发生，让家庭更加和谐。啊，咱即马即家庭家暴的即个吼防治啊，咱就是尽量爱落去宣传吼，啊，互咱的家家户户，大家即个吼，即个爸仔囝啦，也是讲母仔囝啦，阿公阿婆，大家相处的时阵要怎样啊？大家较好的即个方法，啊，大家安尼欢欢喜笑笑笑头笑面，家庭的气氛才会较好吼。在儿童的生长过程中，家庭环境是影响幼儿性格发展很重要的因素。在讲师专业的讲解后，县议员吴国昌也呼吁乡亲们也要学习控制管理情绪，并多加沟通，让家庭暴力不再发生，使儿童能够快乐健康的成长。大人的这个一举一动甲行为，拢总真正重要，拢总是由囡仔学习的吼。啊，咱若做了好，囡仔就往好方面去学习；那么咱若做了歹，啊，囡仔嘛是有样来学样，有样学样吼。啊，会当来影响到咱囡仔未来成长，啊，甲伊这个心灵这个教育。所以讲，伫这里，啊，咱嘛非常啊甘心，就是讲咱的这个吼啊政府的体系啊，会当来补助咱的小旗镇啊，定这五个社区啊，尤其咧。咱特别辛苦是珠海山社区的黄理事长来做领头羊，啊来吼啊，带这四个社区共同啊，对着咱的这个每一个推动的案件，拢做甲真正完美。县府小旗舰计划对于社区发展的推动做出了很大的贡献，然而因为小旗舰计划已届满三年，县议员廖志成也呼吁县府能够延长小旗舰计划的年限，在计划经费补助之下，各社区除了能够替政府宣导正念之外，也能够让社区共同发展，让社会更加和谐。小旗舰的这个三年的计划已经时间到吼，我直接要求咱县政府的社会处吼，要继续这个小旗舰的这个计划吼，唔是干啊吼啊，伫小旗舰计划内底只爱办这个啊家庭啊暴力的这个宣导，其他的社区吼村里应该拢要跟进。所以讲，透过这个宣导的时，包括咱的公彩基金的盈利的分配吼，应该爱给挹注一挂经费。和咱的这个家庭啊，防治暴力的这个宣导，会当较落实普及个每一个社区、每一个村里吼。副议长潘一全肯定县府推动社区小旗舰计划的用心，也期许县府能够挹注经费，推动社区的发展，展现地方的特色，帮助地方凝聚向心力，让社区更加祥和。记者陈伟一埔里采访报道。